哎，要不要吃个小熊饼干？没关系，我咳嗽不能吃甜的。咳嗽不能吃甜的，我哪里听的啊？我们的咳嗽糖浆是不是甜的？蜂蜜也可以止咳，那蜂蜜是不是甜的？在我们西医的观点来说，甜食对于我们的咳嗽并没有直接的关系，除非你吃一些很粘稠的，像是很浓的米浆，可能喝下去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喉咙好像有一些分泌物卡卡的，这或许就可能是中医里面讲的甜食会生痰，所以会让你咳嗽更严重。所以呢，咳嗽到底能不能吃甜食？可能由你们自己判断。简单讲，如果你咳嗽呢，建议你一定要听从医生的指示，多喝水，不要接触冷空气，出门戴口罩。重点规则服药，就会让你的咳嗽快好起来。赶快关注我，告诉你其他健康小知识哦。